车库门口摆上三角锥，拉起封锁线，一旁还有远景守望。但这里其实不是刑案现场，而是要避免天降横祸。他说：“哦，因为那个上面有一家冷气不牢固，所以他们围起来，然后就通知他们。”这栋社区大楼外墙冷气都装在同一个位置，但位在8楼的其中一户好像哪里怪怪的。仔细看，原来支撑用的铁架在强风吹袭下已经出现断裂缺口，使得整座机台在高空中摇摇晃晃，看起来非常危险。拉起封锁线的位置就是早上被人发现摇摇欲坠的冷气。屋主听到声响之后，赶紧出来查看，报案求助。除了打电话报警，屋主急着找愿意在台风天加班的水电行帮忙进行加固作业。你如果用铁架的话，当然就会锈烂了。建筑物老旧了，墙壁松动，很老旧的，当然也是比较危险。由于冷气大多需要通风，所以都装设在户外。师傅现在都会建议使用不锈钢材质，避免因为生锈造成支架断裂。而民众会这么小心谨慎，全都是因为这起意外还历历在目。上个月20号，板桥新埔捷运站旁才发生窗型冷气坠落砸死1名女大生的悲剧，所以现在只要冷气机有一点风吹草动，都会特别注意，先防范未然，避免造成更多意外伤亡。新闻尹凯旭、阿光、杨麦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